在这一节的课程中，我们要来建立自己的第一个 view。首先，我们先来到工具列的架构，再来我们来到 views 的管理界面。进来以后呢，这边有个 add new view， 我们点亮它来增加一个新的 view。由 views 3.0 版开始呢，在我们增加一个新的 view 的时候呢，首先跳出来是一个 view 的建置精灵。目前呢，我们正在这个建置精灵的画面上面。首先，我们需要提供给它一个 view name，view 的一个名称。这个我可以先把它写成是 my view， 那么它旁边会帮这个 view 呢建立一个内部的机器名称，目前叫做 my view。 如果这个机器名称因为你的 name 里头有中文而无法造出一个正确的机器名称的时候，请你再按一下编辑，把这个机器名称呢重新给它命名一下。接下来这里有一个说明，如果你针对这个 view 呢要做一个描述的话，可以写在这个地方。再来是要显示什么样的内容，在 Drupal 系统里头主要的资讯呢有回应档案内容，然后是内容的版本修订，再来是分类词汇使用者，这些我们在前面都使用过了。再来是 aggregate item， 也就是我们由外部收进来的新闻资讯。再来是语言地区的资源，接下来是有模组版型跟版型引擎的相关资讯，这些呢都可以拿来当作是 view 的输出的一个标的。这次呢我们要选择的是内容，我们要做什么内容呢？我们准备把在前面利用 3C 产品、3C 配件这两个内容类型所建立的内容呢，把它显示成一个清单。所以在这边呢，我们要选择它的内容类型。在这边的内容类型中，它有所有的内容类型，或者选择 3C 产品、选择 3C 配件，一次呢只能选择一个。可是这一次我们的目的呢是要 3C 产品跟 3C 配件，我们要选两个。不过没关系，我们先选择所有。待会呢进入了 view 的编辑画面以后呢，我们再重新更改。再来是我们可以针对所有内容的哪个标签来做输出。目前呢我们也要特定哪一个标签才做输出，所以我要所有的标签。因此这个地方呢留空白。再来是我要如何排序，排序有最新的在前面，最旧的在前面，或者是用标题来排序。这个呢我们先不修改，直接利用最新的内容呢排在最前面。再往下这里分成两区，第一区呢是建立一个页面，第二区呢是建立一个区块。好，我们把区块也把它勾选起来。首先先回到页面这个地方，我们的页面标题呢就叫做 My View， 然后既然是页面它就要有网址，因此呢这边会要求你提供它一个路径呢，它预设是 My View。 好，这个我觉得 OK， 所以我们不需要动它。再来是呈现的格式，目前呢是采用没有格式化的清单，你还可以使用有 grid、HTML 的清单，或者是 jump menu， 或者是一个表格。我们先来使用一下没有格式化的清单。再来，这个 node 就是内容它的显示方法，是要显示摘要的，还是要完整的一篇内文，还是只显示它的标题，或者是显示标题同时带有连结。这个连结呢，点亮之后呢，可以回来到这个标题所指定的内容。还是呢我们要自己指定哪些栏位要秀出来。目前呢我们先使用摘要的方式。接下来这边还有一个选项，要不要带连结，这个连结是让 user 呢可以再增加一些回应，或者是不要带这个连结。好，目前呢我们就不带这个连结。再来现有的 comment 呢，也就是现有的回应要不要秀出来。好，目前呢我们选择不秀出来目前的回应。接下来在这个页面上呢会列出很多内容，那么一页呢要秀出几笔，目前我们暂定10笔。接下来我们要不要给这一个页面呢一个选单呢？好，如果要的话，你还可以选择要挂在哪一个选单上面，以及你的选单项目的名称叫做什么。这边我们暂时不动它。接下来还可以帮它呢做了一个提供给外部作为资讯源的一个 RSS feed， 这个目前呢我们暂时也先不要制作。再往下我们还要为这个 view 呢建立一个区块，区块标题呢就叫做 my view，显示的样式呢采用没有格式化的清单。来一下好了，我们采用 HTML 的清单好了。然后呢显示的是带有连结的标题，然后一页呢秀出5笔。以上设定都完成以后呢，我们就可以把它储存起来。储存起来以后它会回到原本的画面，没有关系，我们再来到架构，再来到 views。 进来了 views 的管理界面之后呢，这里有一个 my view， 是我们刚刚所建立的。其实在刚刚的动作中我们可以不用按储存，有另外一个选择就是点按继续编辑，那这样子我们就不用重新再挑选管理界面再重新进来。
OK， 现在来到了 MyView 这个位置以后呢，我们点亮它的编辑，我们只要做一个小小的修改，把它拉下来一点。在这个编辑界面的区域中，我们有标题，标题叫做 MyView， 我们有格式，格式呢目前我们是在页面这个地方做编辑，它的格式的话是没有格式化的清单。再来它显示方式呢是内容的摘要。再来这里有一个过滤器 Filter Criteria， 也就是说你要挑选哪些内容出来，目前呢它挑选只有说是内容已经发表的，我们还要再帮它增加一个挑选的原则，也就是说要把内容类型是属于 3C 产品跟 3C 配件的要把它挑出来。所以我们在筛选器旁边呢点按它的新增进来了以后，我们寻找的是内容的类型，所以我们可以找一下内容。好，现在呢相关内容的筛选器呢通通跳出来了，我们找一下，我们要针对内容的类型要做一个筛选。好，把这个勾起来，如果你没有使用刚刚的搜寻器的话呢，你也可以直接逐一拉下来来检视一下，在这个筛选项目清单中到底有哪些筛选项目可以使用。选择了内容类型以后呢，把它加进来，然后呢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这一次我们要把内容类型呢是属于其中的一个，其中的哪一个呢，我们来勾一下其中的 3C 配件或者是它的 3C 产品。 OK， 这个筛选器它所做的事情就是要把内容属于是 3C 配件或是 3C 产品的其中一个，好 is one of， 把它挑进来，然后按套用。现在我们的内容类型呢已经被筛选过了，只有 3C 配件跟 3C 产品呢才会被挑选进来到这个 view 里头来。OK， 我们只做这个变更，接下来我们按储存。现在 view 呢已经帮我们产生了页面跟区块，接下来我们要把它的区块启动起来。我们再来到架构，然后来到区块，再来往下拉，在已经关闭的这一区里头找一下有没有一个 my view。 好，在这边这是一个 my view 所做出来的区块。好，把它放到 sidebar first， 也就是左边这一区，然后来到 sidebar first 这边来。目前呢它把它放到 sidebar first 的最前头，我们把它放到 sidebar first 的最下面。设定完位置以后，接着我们把这个设定储存起来。好，我们把 view 设定好了，接下来也把 view 的区块启动了，接下来我们来到首页看一下内容。刚刚我们所建立的 view 它的网址呢是在 my view， 所以我们可以在这边直接打上 my view。 假如你对刚刚这个 view 还有建立它的选单的话，你可以更快的透过选单的方式呢直接来到这个网页的路径。好，现在我们来到了 my view 这个网页，它的标题呢就叫做 my view， 然后里面应该有 3C 产品跟 3C 配件的内容。首先第一个是保护贴，它是以摘要的模式呢把它呈现出来。再来是 Android 的手机，然后这边呢有一个 My View， 这个区块呢也是由我们刚刚所建的 View 它所做出来的。那么它会把 3C 产品 3C 配件的内容它的标题呢把它呈现出来，而且呢是带有连结的，因此当你点的保护贴，那么它会帮你带到保护贴这个内容的网页里头来。 OK， 关于 Views 的操作本身它的功能相当的多而且复杂，因此呢我们在通通学公司里头还有另外一个 Views 的课程，如果你对 Views 想要完整精通的话，可以参考通通学公司里头的 Drupal Views 的相关课程。